五月天唱洗衣机送粉丝，祝所有妈妈母亲节快乐。从来没有一句的言言你留多少他都信，爱就是全心又全力，直到战斗了生命。多少年的旋转又旋转，时间一眨眼过去，才发现了妈妈一直是我无声的洗衣机。五月天演唱会遇上母亲节，他们特别唱洗衣机献给全天下的母亲。我知道呢，现场也有很多的少女，从这个国中时代开始啊，一路陪伴五月天走到现在，不知不觉也上了高中，上了大学，然后好像也有人出社会，也有人自己当妈妈了，有吗？现场有吗？如果现场已经陪着五月天一路走到现在当妈妈的人，把手举起来好吗？真不知道你们把小孩子放在家里有多么的焦急。为了五月天，为了五月天，对对对，妈妈偶尔放一次假，那小朋友在家里，爸爸带。五月天要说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把这个晚上分给五月天，然后要祝你们母亲节快乐，谢谢你们。小记者也祝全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。